大家看一下，在网上啊买了一个格力的蒸发式冷风扇啊，他们说啊比空调啊都凉快，而且啊非常的省电。今天我都花了500多块钱啊，在网上买了一个，刚刚拿快递回来啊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么大，总共就是这么大。下面拆开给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智商税？大家好，我是胖老弟。刚刚啊拿快递回来啊，从镇上拿回来了，看到没有？买的一个这个空调冷风扇啊，他们说啊比空调都凉快，而且啊一天啊才1度电，非常的便宜啊，看到没有？我买回来了，给大家看一看，是不是智商税？凉快不凉快？到底怎么样效果？拆开给大家看一下，这几天刷视频啊，老刷到这种啊，就是蒸发式冷风扇，说吹出来的风啊，就是冷的，就是一个100多平方的那个房子，半个小时都降温了，非常的凉快。拆开给大家看看效果怎么样？花了545块钱啊，看一看效果怎么样？这边不懂啊，是这样拿过来的吗？好，这样拿。哎呦，这个东西是什么？就是冰晶。他说，这个放冰箱里边冻个4、5个小时，它就非常的凉。然后呢，加点水放这里边，就是非常的凉快。打开，看一下。哎。这是蒸发式冷风扇说明书，保护的还是挺好的呀，看到没？这是什么？会不会摔坏了？我去，这是这个屏啊，底座。哎呀，吓死我了！这是应该是放下边的呀。还有这看到没有？还有几个1、2、3、4、5个轮子放在地上，就是滑着，就这样。哎呀，吓死了！还有个遥控器，这个遥控器还是这个格力空调的。这是怎么放上去的？就是这样，看到没？好。还是挺严丝合缝的，哎呀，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么个东西啊，500多块钱，说的是蒸发式冷风扇，比空调都凉快。近距离给大家看一下，还是触屏的，看到这边没有？加湿负离子，摇头，这个是风速，这个是模式，这个是定时。他们说可以定时的8小时，这边都是出风口了，看到没？这么长，还是挺好看的呀。放在家里边就是一个小空调啊。大家看看这个2块绿色的就是冰晶，然后呢这就是水箱，把这里边啊就是倒上水，然后把这2块冰晶放这里边，
然后这个吹出来的风啊，就是空调风啊，冷风，非常的凉快，就是这个。等一会儿咱试一试，看看凉快不凉快。我这540多块钱有没有交智商税啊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买过这个东西？是不是真的比空调还省电还凉快？夏天到了，太热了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个说明书，蒸发式冷风扇，还是格力的名牌产品。这几天刷视频，天天能刷到，然后啊就买回来了。下边试一下。今天啊，先给大家试试不放那个冰晶，这个风凉快不凉快？插上电了，现在开始按一下这个模式，开始，看到没有？现在这是1，这是模式，白天、晚上，这是冷风吧？风速2、3、4、5、4档，最大的风是4档，看到没有？哎呀，还是挺凉快的呀！大家看一看，现在我满头大汗啊，非常的热，正在吹这个就是冷风扇，大家可以看到冷风扇，哎呀，非常的凉快啊，看到没有？非常的凉快，这个风我感觉还是非常凉快的，4档，不知道省电不省电啊？看到没有？马上都没有汗了，这个风确实挺凉快的。看到我的衣服了没有？现在啊，这个衣服啊都已经在飘，看到没有？非常的凉快。哎，没有加这个水加冰晶的时候都这么凉快了。如果说咱放上这个冰水，然后呢再放上这个冰晶，是不是？可以说，我感觉应该是一个小房间，60-70平。应该是非常的凉快的，比空调带劲，应该是这样的。不知道大家呀都买过这个东西没有？这是我今天刚买的，看到没有？还是非常的凉快的。我听说啊，就是这个以后啊，可能啊就会代替这个空调，不知道它有没有这个效果。明天啊，咱们再用这个冰晶加冰水试一试。如果说啊有朋友啊也买过这个东西，可以分享一下你用后的感受。这个呀，到底是不是智商税？评论区分享一下。